在香港喧鬧的街道背後，隱藏着一些日漸式微的傳統手工藝，默默地訴說着這座城市的歷史與文化。耀伯便是其中一位堅守者，他是一位專門製作作字墨、即雕通字模、鐵模紙模的老師傅。隨着電子印刷的普及，這種需要全手工雕刻的技藝已逐漸失傳，被列為香港的失傳手工藝。但耀伯依然每天在他的小工作坊裏，拿起鐵錘和作紙，一刀一畫地將文字和圖案刻在金屬片上。這些精心製作的作字墨，曾是香港商業發展的重要工具。紙箱、帆布袋，甚至建築工地上的機器，都印有這些堅固耐用、字跡清晰的墨頭。每一個墨頭都承載着一個商號的信譽和故事。走進耀伯的工作坊，彷彿時光倒流，這裏充滿了金屬敲擊的聲音和耀伯對這門手藝的執着。讓我們透過圖片一起見證耀伯如何將傳統技藝融入日常生活，並在傳承中努力創新。圖片一：傳統的作字工坊。在香港一間充滿歷史感的老式工作坊裏，耀伯正專注地手持鐵錘和作紙，在金屬片上雕刻着傳統的中國書法文字。我們可以看到他的雙手佈滿了老繭，見證了數十年的辛勞。身後的架子上掛滿了各種已經完成的作字墨，包括香港製造和一些香港老商號的名字。工作台上則堆滿了工具、油漆罐和金屬薄片。這張照片生動地記錄了作字墨的製作過程，展現了這門手藝的精細和勞動強度。圖片一：耀伯正在工坊裏雕刻香港製造的字母。這張照片記錄了手工雕刻的精細過程，以及工作坊的傳統氛圍，正如 image 下劃線18連結到 .png 所示。圖片二：從工坊到街頭。隨着時間的推移，耀伯不僅為商號製作作字墨，也開始嘗試將這門手藝融入日常生活。他製作了一些印有香港特色語句的字母，供市民和遊客體驗。在這張照片中，我們離開了工坊，來到了一個戶外的手工藝市集。耀伯展示着他製作的字母，包括著名的香港製造。許多人被這門獨特的失傳手工藝吸引，紛紛停下腳步。我們可以看到一個印有紅、藍色圖案和文字的帆布袋，正是使用耀伯的作字墨噴製而成。一個學生模樣的人正興致勃勃地看着這個帆布袋，耀伯在旁邊微笑着解釋。這張照片展現了傳統手工藝在當代重新煥發活力的